一个教训。感觉不像个好人。来我这两天，天天问我什么时候可以见面。第一次做人事情，还有点爽。他给我发消息，我就已读不回了。然后他说你完了，我要去告诉别人。我先说。他来我这就三天，天天问我，可以一起吃个饭吗？他说他给我刷，我说你刷吧，然后他就刷了，刷的时候，晚上出来吃饭吗？然后我说你刷我不满意，然后他又刷一点，刷一点之后，然后就说什么时候可以出来吃饭啊？我说啊，我不满意，好，然后他又问我，然后我就不回了。我会就是那种，如果说就是正好好交朋友啊，慢慢来，就互相了解的。你说大家见面都是很正常，但是那种你才来两天哦，你真的你一直那样讲，我就感觉不像个好人。万一去了把我腰子嘎了怎么办？把我腰子嘎了怎么办？想想就很吓人哎。而且就是说着说着泡泡那种不吓人呀。谢谢方君，我很怂的，其实我没有遇到过什么坏人呀，我这一辈子挺顺的，没遇到过什么怪人，所以我一直都很相信世上都是好人的。直到有一次晚上的时候，有人敲门，他说他借厕所，结果进来就不走了，问我要联系方式之后，就一直在那里说一起看电视啊什么的，然后我就跟他说我朋友要过来，给他吓走了。就那天正常播到两点的时候，有一次在那个不明的时候，谢谢大家关注。会不会觉得我太坏了？嗯，我以前我直接就是开骂的，我以前遇到这种就直接开骂。这次我想着给他一个教训。借厕所你开吗？他说的很可怜，他说他厕所坏了什么的，就进来一下就走了。然后我就开门了，然后他就一下坐在我的沙发上就不走了，说你聊聊天啊，看看电影什么的。我说我要睡觉了。他刚开始他是去卫生间了，他去了一会儿，然后他就出来之后就问我要联系方式，然后就一直坐在那里不走。还好他去卫生间那会儿，我就跟我闺蜜打电话了。原来是我闺蜜要过来，把她吓跑了。我从来不纹身哦，纹身我爸妈会生气的。我小时候家管得很严的那种。哎，纹身都什么？泡沫棒敲纹身。泡沫棒敲竹是什么呀？主播不会跳舞。是不是觉得太坏了？真的，我一直都是除了。要不是直播，我发现我之前遇到的人都很好的。我小时候在河南读书，还走丢了两次，都让好心人送回来了。发个视频。
没看还是忘了。那是，哦，我现在在直播就没有看手机，在直播没有看手机。谢谢大家。我在说，我有在说话。谢谢，谢谢。晚上好。我的思念是遥远，我头发厚，打不死的。我在我的头发里再塞个海绵。长得好精致。你土包子吧，没见过别人穿 T 恤吗？意思是，谢谢大家关注。应该有个项链，是吗？我本来想戴个项链，没有合适的，应该要戴那种长链子，戴那种长链子才好。想戴个绿色的那种翡翠，但是我没有，应该会很气质，你懂吧？那种翡翠绿。谢夸夸，找一下。
但是这个衣服怎么说呢？这个衣服你戴项链，我觉得戴那个耳环就不好看了。Hello， 创世纪，又见面了。对，它有白色，它还有红色的，但是我的背景比较寡淡，所以我就买了黑色。它有白色的。Hello EA。今天人很多，刚破千了。我直播第一次没有发那个传送门破千，这链子不够长。你们觉得戴好看一点，还是不戴好看一点？主要是我这个没有勾啊，所以他们那种有勾的，哎呀，解不开。要不要戴项链？要不要戴项链？太好了，戴上好看吗？你觉得？戴个小吊坠吧，哦，戴个小吊坠，是，我是有点光，因为我觉得就是，要戴长的好看一点这个衣服。我想那种很绿的，想要那种很绿的项链，你知道吗？这个，不穿吊带。我之前穿有个绿色吊带的也很多。然后看起来也是很贵气的那种，不会，就是我发现我穿就是性感的衣服不会很俗的感觉。这个，我之前穿这个人也是很多，这个绿色的，就我穿那种性感的都不会很俗的感觉，是。有别的主播穿这个衣服吗？我是刚买的耶，我不知道耶。欢迎大家。发视频看的，我是刷到一个戴这个，穿这个是红色，他穿的是红色，超好看。然后我就跟他买，但是没有穿这黑色的，没有看到买这个黑色的，超好看这个，超好看。你们看一眼，这个我是看这个。